大家好，我是苹果妹，今天呢要来教大家如何在 iPhone 上面利用捷径来制作一键开启或是关闭所有闹钟的按钮。我知道应该有非常多人，他们早上的闹钟都不止一个，而且可能有3、4个之类的。那一般我们要设闹钟的时候，我们都要点到这个时钟里面，然后一个一个去把它点开，对不对？那今天我们要教的这个一次开启所有还有关闭闹钟的按钮呢，你只要按一下，它就会开启所有的闹钟了。另外呢，还有一个一次关闭所有闹钟的按键，因为有的时候闹钟它会重复响，但是你不太确定说这个重复响你有没有把它关掉了。那只要把闹钟全部关闭，就可以确保说它不会再次响起。那今天呢，我们会用到捷径这个 App， 它有点像是 iPhone 上面的工具箱。然后我们会写的脚本呢，非常的简单，大概只有3、4个步骤而已，大概5分钟之内可以搞定。我们现在呢，就马上来看一下如何制作这个一键开启、关闭闹钟的按键吧。首先呢，我们打开捷径这个 App。如果你找不到的话呢，你可以到最后一页的这个 App 资料库来找捷径。找到之后把它打开，接着呢，我们按一下右上角的加号，然后在捷径名称这边呢，我们就打开启所有闹钟。然后在左边这边有一个图标，我们点进去。这边呢，你就可以去设计在桌面上面要出现怎样的图案，那我就随便选一个。然后这边呢有很多符号，你可以自己选。设计完之后呢，按一下右上角的完成。接着呢，我们按一下下面的加入动作。在搜寻栏这边呢，我们搜寻闹钟。接着呢，在下面你会找到有一个取得所有闹钟，点这个选项。然后右边呢有一个箭头，我们把它打开来。里面呢执行时显示把它关起来。接着我们要加入第二个动作，到下面的这个搜寻栏呢，我们再一次把它打开。这一次呢，我们要搜寻重复。然后这边有一个重复每一个，点进去。这样子第二个步骤就加入成功了。接着我们要加入第3个步骤，一样在搜寻栏这边呢，我们搜寻闹钟。然后在下面呢，你会看到有一个选项叫做切换闹钟，点进去。然后接着呢，我们要把这个开启闹钟的这个视窗呢，把它拖到结束重复的上面，就是长按这个格子，然后把它拖到结束重复的上面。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大家呢看到这个开启闹钟下面的重复项目，如果没有重复项目的话，例如说你是别的东西的话呢，你就点一下这个地方，然后按清除变数，然后呢它就变成这样一个空白，对不对？然后这个时候呢，你就去找这个重复项目的选项。总之呢，你最后的结果一定要是开启闹钟，然后重复项目这样子。然后呢，右边有一个按键，我们把它打开来。下面呢有一个执行时显示，把它关起来，这样子就全部都写完了，是不是超级简单的？接着呢，我们按一下右上角这个控制器蓝色的按钮，里面呢有一个加入主画面，按这个选项，然后呢它就会出现这个我们刚才设定的图示还有名称。那如果有其中一个你不满意的话呢，你可以直接点进去修改。然后接着呢，我们按右上角的加入。然后它就会跳回主画面，你的按钮就设定好了。接着我们来测试看看，点下去之后呢，它会有一个那个视窗跑出来，那个是没有办法避免的。那我们看一下时钟，对，这样子就都打开了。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如何制作一次关闭所有闹钟的按键。这一次呢非常简单，你就不用再重复写那个脚本了。我们直接复制刚才我们已经写好的脚本。首先呢，一样点到捷径里面，然后我们还在这个视窗，我们按一下右边的完成。接着按一下右上角叉叉这里，然后这个呢就是我们刚才写好的脚本，我们长按它，然后在下面呢你会看到有一个复制的选项，点这个复制，然后就会发现它多出了一个一模一样的脚本，只是后面多了一个1。那我们就按右上角3个点点，点进去，在这边呢我们就把这个标题修改一下。我们把它改成关闭所有闹钟，然后图标呢，你也可以改一下。例如说，我把图标改成这个样子，然后我们到下面呢，去看到我们刚才写好的脚本里面其中的开启闹钟重复项目的这个格子呢，我们点一下这个开启，它就会变成关闭了。所以全部的东西都不要动，就只有动这个
就是让它变成关闭闹钟重复项目，这样就可以了。接着呢，我们一样按一下右上角这个蓝色的控制器，然后按一下加入主画面。然后呢，你可以去看一下这个标题还有图示是不是 OK， 然后我们按一下右上角的加入。然后刚才我加入第一次的时候有一点失败，就是它的标题没有改到，所以要稍微看一下它加到你桌面的时候，它的标题是不是正确的。那如果有错误的话呢，你就直接长按它，然后把它删掉就可以了。好，我们现在来测试一下，我们先把它开启，现在是开启的状态，那我们按一下关闭。这样就成功了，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呢？那如果今天这个捷径你想要把它整个删掉的话呢，就是一样进到捷径，然后在这个视窗呢，就是所有捷径的这个视窗，我们长按它，然后按一下最下面的这个删除，就可以把它整个捷径删掉了。那删掉之后呢，你桌上的那个按钮也不能用了。那除了一次开启或关闭所有闹钟之外，其实还有一些变化型，例如说开启指定的某几个闹钟。那其实也非常简单，就是你只要进到这个捷径，然后去把所有闹钟改成指定闹钟，这样就可以了。好的，那我们今天这个一键开启或关闭所有闹钟的教学就到这边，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疑问呢？或者是如果你有任何想要学的 iPhone 教学的话呢，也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我是苹果妹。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